以前未报告的中共数据库列出了来自东突厥散西南部克拉舍赫县的10000多名被监禁的维吾尔人。研究人员估计，超过100万维吾尔人和其他主要穆斯林少数民族被关押在一个由拘留中心和监狱组成的秘密网络中。中共对外宣称，这是一系列袭击事件后反恐运动的一部分。诺尔斯曼·古里是其亲属在此名单上的维吾尔人之一。目前居住在土耳其的努尔斯曼·古里5年前与家人失去了联系。5月13日，来自欧洲各地的数百名维吾尔抗议者集中银杏村者、国会议员、维吾尔人、藏人和香港组织代表在日内瓦联合国大楼前举行新闻发布会和示威，敦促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米歇尔·巴切莱特在访问东突厥斯前发布新疆人权报告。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主席多勒坤·艾莎、瑞士社会党议员劳伦斯·费尔曼·里尔、人权观察日内瓦主任约翰·菲舍尔和欧洲西藏青年组织主席达尔哈·哈萨尔等参加了活动。美国总统拜登12日接待了来自东盟九国的领导人。美国总统拜登周四在与东南亚国家领导人的聚会上致辞，承诺为他们的基础设施、安全、流行病防备和其他旨在对抗中国影响力的努力投入$1.5亿的投资。虽然东盟多国也对中国的影响表示担忧，但美国有限的经济激励措施让他们对于是否向美国靠拢保持观望态度。日本自5月20日起禁止向俄罗斯出口量子计算机、3D 打印机、电子显微镜等高技术商品。据报道，日本政府13日在内阁会议上决定禁止向俄罗斯出口尖端技术及产品，其中包括量子计算机、3D 打印机等相关技术及设备。独立国家联合体外交部临时会会议当地时间13日在塔吉克斯坦首都杜尚别举行。据报道，会议重点关注成员国之间的政治、贸易、经济、安全、文化、人道主义和科学合作，以及地区和国际问题。部长们决定于10月13日在哈萨克斯坦首都诺尔苏丹举行下一次会议。据瑞典会议中的8个政党编写的报道作为可能加入北约的主要结果。根据北约第5条，加入该联盟将通过该国纳入安全保障范围来增强瑞典的安全。在报告公布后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瑞典外交大臣安林德表示，在可能成为北约成员的情况下，瑞典将成为北约集体安全的一部分。特斯拉创办人马克思宣布暂时搁置对社交网络平台推特的收购案。马斯克在推特上陈述理由说，想先看一下有多少推特账户是虚假账号。